大家好，我是劳拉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2021年9月底的超市的菜价。我今天拍摄的这家超市呢是 Devoto， 之前呢我也介绍过它。这家超市呢，它是属于在乌拉圭是首屈一指的一个大集团连锁的一个超市。他们家的这个蔬菜品种呢，可以说是乌拉圭最齐全的。我没有再看过另外一家超市或者是蔬菜店比他们家的种类更多的。在乌拉圭的蔬菜品种并不多，一年四季差不多就是这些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好，那我们去看一看吧。这就是我们中国的油菜，也叫上海青，这个季节是有的，它的价格现在是49。这里就是蔬菜的柜台，这是豆芽，是我们一位华人在这里做的，它的价格是200克109比索。这是木须芽，我非常爱吃，它的价格是100克89比索。这个不是娃娃菜，它的名字叫菊苣，在国内有个好听的名字叫金玉兰菜，也是169。这种小份的包装是一般是香料，有迷迭香，有薄荷，有小葱，还有我们的香菜，这些价格一般就是59一盒，很少的，这一盒很少。这个是香茅，这个香茅你可以买回去以后把它埋在地里，它会长出来，我们家的香茅就是这么来的。这个是混合的沙拉菜，它里面有生菜啊、芝麻菜啊，这些买回去就可以用了。这些是芝麻菜，这是那个红菜头的嫩叶，也是吃沙拉用的。这个是豹子甘蓝，这些是超市搭配好的菜。这是洋茴香，也就是石螺，旁边的是樱桃萝卜。这个是生菜，现在生菜特价是19块一颗，这一颗呢很少，就几片叶子，现在可能是整年中生菜最便宜的时候，我见过最贵的生菜高达75一颗，你看这里做特价才19。这个是西红柿，现在也是价格很便宜的时候，69。现在的价格可能是整年中最便宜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这里现在是春天到了。西兰花也是非常便宜的时候，59。这个是无茎，不是萝卜，但是他们是叫 nabo， 它翻译过来是萝卜，但是在我们中国它叫无茎，并不是真正的我们爱吃的那种萝卜。这就是红菜头，也叫甜菜，它的味道是甜的，它不是萝卜啊。这是玉米两个，价格是99。这是菠菜34一捆，这是绿色的葱，这一袋是49。这是西芹，价格是99比索一颗。这不是我们国家的那种香菜，这是意大利的香菜，也叫意大利香芹，它就是欧芹的一种。哇，现在这个南瓜的价格简直太便宜了，24一公斤啊。茄子89一公斤。这种小瓜现在不是便宜的时候，价格是79。便宜的时候才20多一公斤。这是红椒99一公斤。绿椒也是一样。
这个价格在这里不算便宜，在周日市场要便宜一点。胡萝卜59一公斤，还不错，这价格。乌拉圭的姜也是不便宜的，现在的价格是219比索一公斤。现在的大蒜价格是59比索两个。今天的这个草莓便宜，是99比索每公斤。这个特别好玩，是吃沙拉用的，这里有混合的很多种花。这个呢是100克这些沙拉的菜，然后混合了几朵花，价格是79比索。这些呢就是一些小的你可以买回去就种的植物，都是一些香料，薄荷、小葱、迷迭香、牛至、罗勒，这些是半成品的披萨，买回去烤一烤就好了。这里是各种各样的苹果，有的时候这个超市会卖富士苹果，其他超市很少。这个超市在乌拉圭只能算是中等吧，不能算最贵的超市，也不能算最低的超市，因为这个超市的蔬菜品种是最多的，所以我们买菜基本上都会来这里。而且这里超市的菜价其实并不会比周日市场贵很多，甚至有的东西是比周日市场还便宜的，比如说那个黄色的彩椒，我是永远都是在这里买，都是99比索每公斤，但是如果去到周日市场，他们最少也得卖129比索一公斤。而且在周日市场，有的人还会玩秤，真的，这里的人也会这一招。所以我们觉得来超市买菜其实还是不错的，最起码秤是公平的，而且还可以刷卡，所以我们现在很少去周日市场了，大部分时间我们还是来超市。这里是各种各样的奶酪，咱们的豆腐也摆在这个区域卖，这种豆腐是抽真空的，价格是500克242比索。当然我们华人是不会在这里买豆腐的，因为我们华人同胞有自己做豆腐的，现在的价格是80至100比索就可以买到一大块，比这里可便宜多了。乌拉圭人吃豆腐的也很少，基本上都是那些住在这里的外国人，他们才会吃，吃素的外国人也很多。这里是口蘑，价格是136至165，它是分着种类的，这是烤着吃的，这个是做汤的，这个是放在披萨上用的。乌拉圭人吃蘑菇的非常非常少，所以这里种植的也非常少，那价格也就自然很贵。这些都是有机蔬菜，这些是半成品的披萨，还有酥皮，还有他们那种意大利的饺子啊那些。这边是奶酪，这里是冷冻的蔬菜柜台，也都是那些品种。不过这里有一种是很难见到的，就是毛豆。这个毛豆以前也没有，也是最近才有的。这一包是一公斤，价格是523比索。咱们有一个华人同胞开的商店叫观音店，他们店的价格比这个便宜很多。如果有在乌拉圭的朋友想去买，可以去他们家买。这些是素食柜台，这里的价格也都非常贵哦。
这里是无麸质的柜台，这里是冷冻的面包。咱们来看看乌拉圭的牛肉。很多人问我牛肉多少钱一公斤，在乌拉圭啊，牛肉是分很多档次的，比如说我现在手里拿的是645每公斤，这些都是安格斯牛肉。这个是549每公斤。这个是539每公斤。这个是519每公斤。它的牛肉分得非常细，每个部位的价格都是不一样的，而且还分着档次。这是509每公斤。这个是605每公斤。这个是835每公斤。这就是阿萨多，每公斤是549，这是乌拉圭人的最爱，烧烤聚会必备。刚才我们看的那个牛肉呢是比较贵的，这样的牛肉呢要便宜一些，柜台里的这种。现在因为这个超市在做特价哦，所以肉的价格现在不算是最贵的时候。你看这个阿萨多多漂亮，289每公斤。如果你想看哪个部位的价格，你现在可以暂停这个画面看一下，汇率在屏幕的上方，你把这个价格乘以汇率，就得到了人民币的价格。乌拉圭的肉价其实现在上涨的是非常厉害的，金钱剑这个部位在乌拉圭以前是卖的是很便宜的，因为乌拉圭人是不太喜欢这个部位的，他们不太会做这个部位。2015年底我们来的乌拉圭，当时这个部位的价格是128，到了2016年吧，这个价格也差不多就是涨到了148，但是你看看现在是多少，309。你就看这个的价格，你就知道上涨了多少。很多乌拉圭人都在抱怨，就说肉都吃不起了。但是有什么办法呢？因为乌拉圭的物价确实是涨得非常厉害。